台湾人跟大陆人结婚这件事情很辛苦，他们的政府开会，今天说要变，明天就变了。两岸结个婚真的是好麻烦，好麻烦哦。Hello， 大家好，我是住在北京的米娜米哦。今天要来讲一讲，就是到底台湾人跟大陆人结婚这件事情有多么的复杂。每个国家他们结婚的复杂程度不一样，其实台湾人跟大陆人结婚又更麻烦哦。因为很多历史背景的关系，然后再加上两岸的政治的关系，我们当初要查这个资料其实很辛苦，只能问一些前辈，就是因为在大陆这边他们的信息很不透明以外，在很多的政策上都是他们的政府开会，然后今天说要变，明天就变了，就是他没有一个过程。所有的法律都是这样，不是只有结婚相关，是在这边所有的法律都是这样，都是好上面说好，明天我们开始执行了，然后开始执行，不见得会有风声，也没有什么过程啊。所以信息不透明一部分也是因为变化太快。再来就是他们的那个城市跟乡下的那个信息的获取的差距太大。例如说在大城市里面，我住在北京，所以以台湾人的身份在北京其实还算相对容易的，因为知道怎么处理台湾人事务的人会相对多一点。尤其是北京啊、上海啊、深圳啊这些台湾人可能数量稍微比较多一点的地方。那像我公婆他们是农村人，就是真的是很乡下的地方哦，他们就会比较不知道怎么处理跟台湾相关的事物，因为毕竟在那边的台湾人基本上是零哦，还不是不多，就基本上没有。所以我是第一个就是嫁过去的台湾人，对不对？虽然我们都在北京生活，所以那时候我们要结婚的时候，我婆婆一天一个电话，一天一个电话，就是每天都要跟我说，哎呀，我们那个村里的人说啊，就是已经是村里的干部哦，专门处理结婚这件事情的。他说，哎呀，我村里的人说，你们要结婚，你就是直接来拿你们家的那个户口本哦，他们叫户口本，我们叫户口名簿嘛，就直接拿你们家的户口本过来登记就可以了。我心里想不可能不可能然后我就开始四处找啊，找各种资料啊，然后问前辈们啊，然后才开始有一些比较稍微清楚的脉络，然后发现哇，两岸结个婚真的是好麻烦好麻烦哦。我们当然交往的时候就已经觉得是以结婚为前提在交往的，但是后来因为我怀孕了嘛，那就想说那就赶紧的把结婚的事情办了，然后才发现所有的事情都好麻烦。我要先在台湾办一个3等亲内无血缘关系的证明，就是我跟我老公，我们3等亲内要没有血缘关系，然后还要有一个我是单身的证明，就是我在台湾是没有登记结婚的哦。好，证明开好了以后呢，要请有的法院哦，有的法院他可以做，那要不然就是要请公证处公证过，然后请他们寄到我老公户籍所在地的省份的公证协会，不是公证处哦，是公证协会。就把公证好的东西我留着一份，然后他们寄到公证协会，然后从台湾跟大陆就是这样子寄东西的话，要大概2-3个礼拜，3个礼拜是平均值哦。然后我们就要等到他寄到公证协会以后，因为我们平常在北京嘛，所以我们就从北京又回到西安哦，因为我老公是陕西人。到西安的公证协会把那个公证书拿到了，然后要去他们的涉外的民政局。所谓的涉外就是涉及外国人事务的哦，就是在这边很有趣哦，就是反正他们又说你是台湾人，是中国人的一部分，但是事实上在很多事情的处理上又不算外国人，又不算中国人啊。有时候有专门因应台湾人的政策，有时候没有的时候就被归在外国人啊，然后偶尔会被归在中国人，就是很混乱啊。
那个时候要去有做涉外的民政局去登记结婚。所以这边有个结婚证哦，就是证明你结婚的结婚证。台湾没有，对不对？就是我们就是在身份证后面加了配偶的名字，但是在这边它会有一个结婚证，上面会有台湾的身份证。所以很奇怪是，他们就是平常台湾身份证在这边是绝对用不到的，可是当他们要登记结婚的时候，你的台湾身份证是要带的，因为他不认你的护照，就是另外一件很有趣的事情啊。那所以我们的结婚证上面就会有我们的名字，然后我们的身份证号，然后对方的名字，对方的身份证号，然后一式两份，一人一本。好，然后这样弄完了以后，就算结婚了，就算在大陆正式结婚了。在台湾呢，还没有哦。我们要拿这个结婚证，然后拿去公证哦，一样的手续，但是反过来哦，就是在大陆这边有做涉台的哦，涉外的还不行，因为涉外的处理的是其他外国人的事情，要有涉台的哦。那在北京，因为人数比较多，而且他们比较熟悉这个业务，所以在北京是要有涉外的，大概就差不多可以了哦。但是在西安那边的话，人数还是稍微少一点，所以一定要找有涉台的。那通常这种就只有一个人在管，然后偶尔一两件案子而已。所以我们那时候在找这个人的时候，他也是在开会啊干嘛的，可是因为我们急着要回北京，所以他就特别又空下时间来帮我把这件事情处理完哦，真的很感谢他哦。可是就是很麻烦，结婚证公证了，然后也是一样寄回台湾，寄到海基会。那一样嘛，2-3个礼拜哦，到了大概4月左右哦，因为我那时候怀孕了嘛，我预产期在6月，就是你孕期太晚的话是不能搭飞机的，所以我就想说也处理这件事情，然后也差不多该回去待产，所以我就回去了，回台湾。回台湾以后呢，去海基会那边拿公证的那个文书去跟他核对你的正本，然后拿来了以后，拿着那个再到我户籍所在地附近的移民署，再去申请我老公来台湾团聚哦，就是拿那个结婚的公证的证明这样。那又要带我老公的照片啊，又有什么他的身份证影印本啊，什么什么的各式各样的东西哦。办了申请团聚，那我就要回家等。移民署的人要安排人到我们家来家访，你没有听错，家访。他来看你们是真的结婚还是假的结婚，因为就是担心嘛，就以前有一些这样子的，那个也是要等哦，等大概2-3天到1个礼拜哦，他们才会派人来。那来家访他就要看你们家的环境啊，家里的人知不知道你们结婚啊，然后开始问一些说哦，你们当初怎么认识的啊，有没有照片啊，就是你们交往的证据啊什么的。好，那都尽量就印出来，然后提交上去给他们，然后他们跟你聊了一下哦，然后这个人来看完了，跟你聊完了以后回去，可能也要再等个3天啊，1个礼拜的，然后他们才会把所谓的入台证明哦，入台证就是一张纸，就是说政府允许哦这个人进来台湾哦，叫入台证给你，然后才有办法把这个入台证寄回来到北京，给到我老公。然后我老公拿着这个入台证呢，再去这边的出入境管理大厅去办去台湾的签注哦，他们就是像签证一样，可他们叫签注哦。那单次的、一次的团聚的签注这样子，然后再办在他们的那个台湾通行证的卡上哦。然后签注又要等大概7天到10天，办好了以后，订好飞机票。飞到台湾，然后他要先被抓去小屋里面面谈哦，他们要面试，他面试完了以后，在别的小屋等着，然后我再进去面试，有点像对答案一样。因为他一下飞机，他跟他们说哦，他是要来面试的，他们就把他的手机先请他关机了，就已经先放在一个地方收起来，所以他也不能告诉我说到底他们问了些什么，然后什么时候开始，就我是也不知道，我就只能在外面等他们来叫我这样子。然后那时候已经6月多了，我们家女儿预产期就是6月中，然后那时候已经6月5号了，我记得
我挺着一个大肚子快生了，然后进去里面，然后那些人可能看到我快要生了，就觉得这估计不是假结婚，你知道，就是如果是假结婚的代价也太大了，就以一个女孩子来说，对不对？然后所以就比较温和一点哦。但是我有听说有人的就是答案对不上，可是因为有时候你交往很久，你出去的地方很多，然后次数也很多，真的很多东西会记得不太一样，或者是说差个1天2天啊，或者是什么的，就是很正常。可是没有办法嘛，因为他们没有别的方法去印证你到底是真结婚还是假结婚。所以我有听说过，就是没有过那个面试的，没过面试的话，另一半当场就会被安排下一个班机回大陆。然后台湾的这一方就要回家了，这样子，然后所有东西都要重来再一次。那能不能申请再过，不知道，很难说。那我们那一次，因为你知道我看起来就是快生了嘛，那个肚子大到都顶到桌子了，所以就是还蛮顺利的。可是就连这样子，也是我老公大概半个小时，我大概半个小时这样子，我们在机场耗了1个多小时，就是为了面试，然后再出来。那面试完了以后已经很晚了嘛，那一天，所以我们就第2天再拿着所有的这一些资料啊，然后我老公的身份证明啊，他的入台证啊，所有东西再拿到户政事务所去登记结婚然后换我的身份证，这样。那这整件事情才算结束了才算两边都结到婚了。可是这样子不代表他以后就可以自由来去没有有很多人就会留下来接着办台湾的居留证。可是台湾的居留证比较麻烦的是，你必须要先去做体检，而且在来之前，我们不是说有那个结婚证要公证嘛？如果你那时候已经决定，就是你们之前就已经决定说他有时间可以接着办居留证的话，那他就要先办另外一个东西，叫做无犯罪记录证明。那在大陆这边开无犯罪记录证明也是很麻烦。大地方没有问题，就是都是这样子的，大城市都没有问题，因为他们已经很习惯这些东西了，所以他们都知道怎么办，然后你办起来都有潜力，然后也很好问得到。可是你到小一点的城市的时候，有很多地方他就不让你办，或者是说有很多地方他就跟你讲说我只能办哪一种，不能办哪一种，这样子就是会有很多的问题。那有没有人有办法查得到这些呢？没有。你一定得要就是那个时候当下去问这样。那现在慢慢当然他们东西连线的更完善了就是说有越来越多的东西可以在别的省份跨省份做了。可是以前是不行的，现在还是有一些东西是不行的，就必须要回到户籍所在地这样子。那目前无犯罪记录证明在北京是可以跨省份办的，只要你有北京的居住证，就跟以前比起来方便一些。无犯罪记录证明之前就要先准备好，但是还有一个3个月内的期限，所以你又不能准备的太早。3个月内开具的无犯罪记录证明，就是如果说你这个无犯罪记录证明开的那个日期超过3个月，你这样就变废纸了。所以这个也得算好。然后呢，要跟结婚证公证的时候就一起弄了寄过来这样子时间才会搭得上。然后你真的要办居留证的时候，只能在台湾境内政府规定的医院去做体检。那体检通常等体检报告要1个礼拜。所以等到体检报告出来，拿着体检报告，再拿着其他那些公证的东西，然后再去移民署申请居留证。那申请居留证本身这件事情还好啦，倒不是特别的困难，然后移民署的人也都很愿意协助毕竟台湾的新住民越来越多，不只是大陆人但是办好以后，等到你拿到证又要1个礼拜，所以至少都要有2个礼拜以上的停留时间，甚至3个礼拜会比较保险。可是很多人是没有那么多假的嘛，所以就会变得比较麻烦。不过如果办了居留证会有很多好处待满半年也可以办那个健保卡，然后其实有了居留证就可以开户头什么的，而且他们之后进出就会变得很容易了，因为等到他拿到那个居留证以后，他回来大陆，他拿那个居留证再加上他的那个往来台湾通行证，他再去这边的出入境管理局去申请签注，就可以申请多次往返，然后时间比较长的。意思就是说这个签注只要下来了，
那之后他要进出台湾就是一张机票的事情哦，所以还是方便很多。那因为我们那时候我老公比较忙，所以那时候就没有先把居留证办了，就只是把两边的结婚登记办好了。所以到了后来就变成说，他如果说每一次我们要回台湾，然后他也回去的话，我就要先帮他重新办一次到台湾团聚。就是我去办一次，然后1个礼拜拿到入台证，入台证寄给他，寄了以后他再去办签注，1个礼拜拿到签注，然后才能再买机票。所以就中间怎么样都要有个2个礼拜、3个礼拜的时间才把这件事情办好，为了他去一趟哦。如果有办法的话，都还是会比较建议把居留证办下来哦。那当然我也有很多的朋友，大陆这边的办完了，可是台湾那边的有点麻烦，就因为可能时间上搭不上啊，然后又要跑来跑去，又要办这么多东西，所以很多人是在这边登记结婚了，可是在台湾那边还没有登记结婚哦。我也有朋友的小孩因为这样子就跟着妈妈姓，然后在台湾算单亲哦，就这样。因为最近两岸的互动啊、交流什么都越来越多哦。如果说刚好你的另外一半或者刚好你的男女朋友是大陆人，或者是说你有认识的朋友哦，他们有这样的状况的时候，也可以介绍他们看一下这个影片，让他们大概知道一下哦，就是两边结婚大概需要些什么东西，大概留些什么样的时间哦。那希望大家都可以顺顺利利的完成这一个人生大事哦，这个结婚的流程跟过程哦。那我们之后还会再分享很多哦，跟大陆这边也相关，然后跟台湾非常不一样的东西哦。好，那我们今天就先讲到这里啦，拜拜。